余毒未解，神志不清。来人，把他送回屋内。公子，公子，义子，老夫万万没想到，竟有一日养虎为患。 Yeah.
他们借着成亲把接受人混进来了，枉我们如此信任他。 血海深仇，抛诸脑后吗？蔡姨，事到如今，你又何必给我上演这种父慈子孝的戏码？我问你，你有曾真心过吗？你有曾真心把我当成你的亲生儿子吗？你不过是利用我。 崔家和接硕的血海深仇，与我有何干？好，我崔乙并没有儿子，我只有一个女儿。 是真正的崔林，他才是真正的崔林，他一直以崔林的身份在军中，我也一直把他视作亲生儿子。今日他既然引入外敌，不愿再做我的儿子，那么崔乙只有一个女儿了。崔林是我崔乙的独生女儿。 但他胜过世间万千男子。